生活中有一种累叫没人理解，一些委屈想说的话只能憋在心里，因为别人知道了只会嘲笑你，自己偷偷流泪，想要的安慰没有人理解，只能自己安慰自己。同学里的朋友平时说说笑笑，一起吃吃喝喝，需要了你发现没人愿意帮你，因为真的心疼你的根本没有，别人给你的只有安慰。社会太现实，别人只关心你赚多少钱，从不在乎你背后的辛酸。风光的时候朋友满大街都是，失败了一个看不见。这个社会开你笑话的比关心你的人多，利用你的比在乎你的人会说。生活再穷也不要挂在嘴边，因为没人同情你。生活再难也不要总是找人去发牢骚，因为别人只会嘲笑你。这辈子除了靠自己谁也靠不住，除了自己挺没人帮你，没有人懂得，就要学会自己强大。苦了自己偷偷哭一场，累了好好睡一觉，告诉自己生活压不垮，鼓励自己努力奋斗。记住了，你就是自己坚强的靠山，即便只有你一个也要微笑面对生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